中，中，哇，拔河，呀，大，出来当牛马了。现在这种天气，想要钓鱼，一定要来早一点。一到中午30多度高温，顶不了啊。这边看起来像是个鱼塘，但是这前面有个缺口，所以这边应该也能钓的。不过我今天来钓这边，这里有个位，钓组合道大水面，环境非常不错啊，就在大山里面，很美丽。太阳还没升起来，水深大概有个1.7米，来打几把颗粒，开点花式的饵料，昆虫元素，气链和钢弹2号也来一点。OK， 用的3.6米的竿，无钩，调平水，钓个2、3目吧。现在温度已经起来了，有点热了，抓紧时间。中，大，像是大的。哎，土磷吗？我0.8的线，小心一点吧。土磷，飞，开张了，兄弟们，可以哦，不算小。刚刚左边那里很走水，所以现在我往右边挪了一点点，这边缓很多，就相隔1米左右吧，也是走水，但缓很多。中，哇，拔河，这条有点东西，应该是土磷，是土磷。诶，挖到他眼睛，行吧？哎呦，差点跑了，比第一条大一点，进货。这边小杂鱼有点闹，钓了大半天了，才2条土磷，饵料还是得搓一搓，不然到不了底。你看这种船钉，好小的，特别闹。中，大的土磷，正口啊这条，进货。呀，大，哥，哇，有点够劲。什么鱼？毛的，这劲是真的够大，麻到屁股。还行，不小，不算小，也不算大，中等个头。这土磷是不是离底了？钓了4条，有一半是毛上来的，口还不是很好。中，什么鱼？有一点点劲。哦，脱钩了。我感觉又像是毛的，正口没那么容易脱钩的，这线还缠住了。钓了一天了，太阳都要下山了，都是小鱼在闹。
不钓了，再钓就要关灯了。我本来的计划是钓半天，然后报户回家的，没想过要钓到天黑的。没带夜钓装备呀，趁现在还看得见，收拾一下走吧。都是小鱼在闹。这里环境很好，改天我再去里面找一个位置吧。今天钓得不够尽兴。这几条土鲢还是蛮漂亮的，放进去。连续下了3天大雨，今天终于没那么闷热了。下完雨之后，这水好浑哦。这里是个内湾，一点都不走水，在外面就走得非常厉害了。这里还有障碍物，钓这里应该是没错的了。还是在大山里面，环境挺好的。今天没那么热了，钓起来没那么难受。上货，小石林，放你一马。来了，像样了这条。哇，土鲢，钓了有2个多小时了吧？终于来了一条可以下货的，货都还没下呢，钓了那么久。大的，大的土鲢，还行吧，不是特别大，但是劲好大。进去，耶，土鲢飞起来。一般般吧，不是很大。哦呦，别跑了我！回来了，那里挤了5个人，坐满了，每个人的鱼情都不好，就我拉了几条小鱼吧，不好钓。今天就3条土鲢拿得出手的，其他的都是小鱼。第1天5条，今天3条，2天都钓不到10条，太难了。这些鱼就不杀了，放进去吧。第1天那3、5条也都放进来了。去买一条大罗非吧，没办法了。
吃饭吃饭，这个是自己家的通心菜，然后今天又做了一锅花甲鸡脚包。上次小孩吃过之后一直念念不忘，所以今天又做了一次。对小孩来说确实顶不住啊。然后这个是萝卜炖肥猪肉，萝卜干炖肥猪肉。这个就是酸菜鱼了，已经做过很多次了。大罗非一条，开饭了。